我的9号用95C 刹车异响终于解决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腿。有老铁问我9号 N95C 刹车异响如何解决？今天这条视频让一位修车近30年的老师傅告诉你答案。因为我跟这位师傅认识了有2年多了，他说不收我钱，免费帮我解决。在此，我非常感谢他的心意。接下来，我们就看他是如何操作的吧。师傅先用工具把刹车片揪出来，看刹车片好好的，对，刹车片厚。师傅说刹车片还厚着呢，根本不需要更换新的刹车片。进屋拿出专属武器研磨机，沉浸式观摩技术。磨完一个，接着另一个。已经研磨完毕，现在让师傅把刹车片装上。已经装好。现在师傅拿着手机帮我拍摄一下，我们试一试听一听刹车还有没有异响。先去前面调个头，请各位老铁仔细听一听。来了哦，老铁们有没有异响？以后终于不用把异响当喇叭用了。